然后想说只有这就是要让你用的不要舍不得，我就逼迫他一定要用，他就想出了一个理由说啊，因为你赢的那个锅子你没有赢锅盖，所以我炒菜呢就会也很难炒，那这理由他又可以不用了。我想好，那我去买个锅盖总行吧，对，然后前几个礼拜就买锅盖给他，然后我就跟他说我希望今年回去的时候看到你用新的锅，你可以跟他说那个锅盖是路上捡到的吗？你不要跟他说是用买的，那不能太败家。我觉得女艺人有一点点难，当然不是说我们一定要狂买，但是制装费啊，其实一开始这一点我倒是有点维持，因为有一次我们搬家，就是婆婆可能看到鞋子有一点多，或者是衣服有点多，她就说：“哎呦，还是蜈蚣哦，那这鞋啊，这样子，就是会觉得很多鞋。”可是其实我说实话。我鞋不超过十双，对于一个女艺人来说，等一下，艺人已经这样少，太少，对，你自己多少双？是不是很惊人？主播几双？大概乘以十，因为我200多吧，好吧。然后我就跟我老公说，你要去跟妈妈讲，我的鞋我已经是很努力的把它弄到最好看精简，就那十双。通告一直轮着用，你要跟婆婆说是身材工具啊。对，我说其实这是要先投资，我才能有收获。那后来他们就不太明了这一行，他就觉得说衣服不就是那样嘛，你卖的是你讲话的内容，而不是你身上的东西。可是现在女艺人就是要穿得漂漂亮，也要会讲话。后来就沟通了几次之后，他可能就慢慢可以了解。对，因为我婆婆到现在，我嫁进家里2年，跟我老公认识4年，总共6年的时间，我婆婆身上的行头不超过10种，就是永远就是那几个 T 恤，哎，可能有的比哦。可是这个不应该不是特例，我认识一个女生，她们家也是这个样子。后来她我觉得她蛮聪明，她就有办法对的。比如说她也是都不能剩菜这样，就她煮饭她就不煮汤，然后她吃完了菜都吃完，就她妈说啊汤呢，她就把那个剩的菜汤倒在碗里，然后倒开水，然后这个就是汤。你说的这种是一种，不就是你要以毒攻毒嘛？那你要节俭，我就比你更节俭啊！你要洗小孩洗澡水要用，那妈妈那小孩的尿你要不要？那个因为喝口水尿很好啊，那很干净。你这开心玻璃，然后他为了那个说不要败家，他自己在外面租个小套房。就他还是10双鞋子啊，几件衣服而已，然后珠宝也都没有，可是那是在家里的，然后在外面租个小套房放那些东西，就是双面生活就对了。建议你可以这样。我后来怎么解决这个衣服的事情？我跟我婆婆说，我们现在因为我们常要换，那其实很多东西有些比较 OK 的艺人会捐出去，那我比较不是这么富裕，所以我就拿来当二手拍卖，我就跟他说我把它卖掉，那那个钱我再拿去买新的，等于就是我一直轮回，我没有一直付新的，我就是这样解决。那我可能我婆婆就觉得哦还 OK 啦，起码你穿过的东西你没有把它浪费掉。这个我觉得丽婷说得很好。丽婷你看她这个，这就是家规嘛，每个人家庭每个人碰到的公婆跟家庭跟原生长家庭都不一样，对，所以你要入乡随俗，可是在入乡随俗的过程中你不要委屈自己，太委屈自己，也不要说太宿命的话，你就是要利用你的智慧去想出一点办法。像丽婷刚刚就有2件事情跟婆婆的沟通都做得非常好。第一件就是他锅子给婆婆，婆婆不用，他没有跟他讲说，哇，你这么不识好歹，我以后有东西都不会给你，你知道吗？你常讲出人家心里的话。对啊，然后这个婆婆案子摸太多了，然后这个婆婆就会回你讲，哇，不你稀罕你爹，我这爹你怎么当啊？你爹上面喝，可能就会这样子吵架嘛，而且心里或者就不高兴，在心里 OS。可是丽婷很聪明，她就说她婆婆已经找出各种理由，除了节俭不习惯。后来就说，因为没有锅盖，不能煮菜，他去买锅盖，他完成了，就是说我的心意要达到。可是你妈妈的借口我都可以认同，可是呢，我帮妈妈解决问题，所以她婆婆一定会用，我跟你保证一定会用。然后呢，第二个就是说，有关于婆婆说她不要太败家，那她找出一个理由，就是说别人是用送的或者用丢的都不穿的，我是去卖二手衣再来买鞋子。这个婆婆一定听得下去，就说哦，你至少有我的节俭风嘛，不能像我一样，至少离我不远，所以她是聪明的。我一定要叫我婆婆看这集。对，有时候也会失手。我刚刚讲那位女性的朋友，她实在太超过了。你讲出来真的很超过，还问婆婆要不要？因为她后来做什么，她就买出国买一件皮衣，
然后大概花了大概20000块、嗯，那知道回来一定被婆婆看到会被骂。她说这很便宜啊，那些意大利打折才2000块呢。嗯，然后她还送婆婆一件哦，然后她也一件，那，婆婆就蛮高兴的，哇，这俗哦，听讲便宜就白金哦，然后就很开心啊，没事了，对不对？过2个月要出国，她婆婆拿了10000块。叫他买5件，我甲厝边隔壁讲吼，你的皮有够好诶，今天才2000尔，大家都叫我买，来10000块，你敢赚我？是，所以其实我觉得集合刚刚各位老师还有专家的重点是什么？就是说。你当然不是要撕破脸了，不是要破局，那但是你要迂回，你要阳奉阴违，要各有各的方法嘛，对不对？因为还是要几十年要相处嘛，所以这种价值观的这种落差的话，邓医师有没有什么好方法可以提供？我觉得大家都知道要阳奉阴违，或者说要迂回啦，但是像刚才我猜丽婷那些规矩，除了你女艺人的工作之外，没有跟情感上太冲突的嘛，对不对？可是我的意思是说，你不觉得他这一些，例如你不觉得他要用你小孩的洗澡水来洗澡，你不觉得这对你是一种侮辱吗？好，可是像我看过一些例子，那个家规没有办法遵守的原因是每个人对于某种行为带的情感意义冲突太大。例如说有一个女孩子，她嫁入了就是对方的家庭，那她婆婆是规定说，就是他们一边在煮菜的时候，在试咸试淡的时候，还是在试东西的时候，她就是叫媳妇站在旁边，然后啊你有咸哦，好，然后媳妇是跟人家说，我就听啊温情不哦，我都是把那个肉亲手这样送到他嘴巴旁边，我拢起温馨不加啊，温冷哎哦，拢得照看着假爸，所以等一下端出去，我们两个就不用吃了，就坐着看一家男人很满足的吃。她婆婆觉得这就是爱的感觉，因为她婆婆小时候就是喜欢蹲在那个妈妈的那个大灶旁边，然后妈妈这样喂她，她就觉得这是爱。然后就像刚刚小兰姐说，你就是为媳妇好，可是这个媳妇她家的阿公是。以前是那种，就是可能有一些情报或什么，他是被人家毒死的。可是没有人知道这个事情。可是他从小就是听这种事情，就是他会跟他说：“你阿公，我想让他去往淘洗，然后弄弄，就是有这个传说。”所以他对于要试毒试食物这件事情，他非常非常的感冒。可是他自己也不知道这两件事是连在一起的，所以他就是觉得说，他一直跟人家抱怨说：“我是什么东西啊？为什么什么东西好吃不好吃？试咸蛋都拿我是实验品，是不是？我是人体实验品，是不是？”他就一直觉得不受尊重，然后两个人婆媳就为了这个事情吵得不可开交，最后她婆婆就说：“那所有的东西你都不要吃好了，你怎么卖假瓜煮哎？”好，然后所以她就发展成说婆婆煮菜一家吃，她媳妇要买便当自己吃，那媳妇就更加觉得受辱。那这个东西你有时候听，那我听。我就是跟他聊了很久，然后他又做梦又干嘛，最后有一天就不知道怎样讲起阿公，我说那这样你还不清楚是为什么吗？就那一瞬间解开，可是我们自己没有连起来，是因为每一个人对于他这个行为背后的意义是不一样的，一个是很温暖充满爱，另外是觉得你搞个蝌蚪哈，所以其实多互相去了解是我觉得蛮必要。还有哪些公婆规矩让媳妇大很受不了啦？我公公是一个很传统，所以他们家的男性呢都不能进厨房，因为他认为进厨房是一种没有出息的一个表现。所以有一次他的一个儿子呢，他去那个儿子家的时候，那个儿子正在帮他的太太洗碗，这个事情呢他当场没有发作，可是跑到我们家来就大哭，非常痛心说怎么他儿子会沦落到在帮太太洗碗。所以呢这个事情让给我警惕很大，所以我公只要到我家去我都非常小心，绝对不准我丈夫进厨房。虽然有时候以前常常使唤他，可是我公来的时候我绝对把他当作老太爷，请你在客厅就好了，厨房绝对不要踏进去，因为我们婆家比较传统。那时候刚怀孕的时候，婆婆就有跟我讲了很多不可以做的事情，捆在金针啊，为什么？然后我说小兰姐这，我说为什么？然后我婆婆说是因为你她睡觉很轻，那她会不好带，像睡觉也不能照相，对，不会因为有闪光，不睡觉最可爱啊，不要睡觉的时候，你不要再他说呢，他忍不住了，因为他父亲家人就是爷爷奶奶跟六位姑姑非常迷信。台南小倩来信说，奶奶家因为迷信让妈妈身心俱疲。妈妈今年37岁，前阵子因为爸爸身染重病，医院发出病危通知，长辈们为了挽救爸爸的性命，找了问世20年的大师询问该怎么解决。大叔，我儿子现在病危，救救我儿子吧！你儿子生命的问题，
完全都出在你媳妇身上，因为你的媳妇不孝，又没有做到媳妇的责任，所以你们家的祖先在处罚你们。如果要让你儿子的病赶快好起来，叫你媳妇赶快来神明面前忏悔，磕头100下，祈求神明原谅。原来就是你带上我们家，害我哥现在变成这样。就是你这个扫把星，不孝不尽责，连我们家神明都看不下去了，还不赶快进去向神明请罪吗？大师说完，当下妈妈脑中一片空白，平时对妈妈颇有意见的大小姑也不断责难。妈妈想到自己为这个家尽心尽力的付出，怎么会被说不孝没尽到责任？你就快点跪下磕头，难道你要我白华人送黑华人，连这个儿子都没有了吗？快跪下啊，快跪啊。妈妈真的不知道自己到底做错什么事，爸爸重病，妈妈也不愿意啊。看着大小姑和奶奶的责难，为了爸爸身体可以好起来，她也只好含泪照做。后来爸爸在医生的努力下挽回了生命，病也渐渐好起来，原本事情就此落幕。但这样迷信状况在我们家已经存在20几年，每当妈妈在这些事情上有点意见，奶奶又会向姑姑们哭诉。六位姑姑只要一人一张嘴就能淹死我妈，看到她受到这样的委屈，身为女儿的我再也忍不住了，只好投书到姐妹掏心话来，希望专家们可以救救我妈妈。这个黄老师有什么？这个我们都不要讲是不是迷信了，他们已经信这么久了啦，他也觉得这样做是有效呢。对啦，这个但是20多年来都用这种方法，然后这个妈妈这个做媳妇都不敢发表她的意见跟看法，然后又让她的小孩子第三代出来替她打抱不平了，这妈妈可能也有点太懦弱或者太宿命，但是呢又后面犯低估了，我常常想说哈。问题出现的话，如果能够找到邓医师跟你做精神分析，去找出你那个源头是怎样，那是当然最好。他们如果要找邓医师，邓医师就要坐在一个宫前面，而且要打扮成是有那个帘子，然后古装这样，他们才会相信邓医师。没有。这时候刚才小朋友在问我的时候，他说应该怎么办？我说，他爸死了吗？他说没有，我就跟你讲，我就跟你里面都有，他爸爸还活。我说，他爸死了吗？他爸死了吗？我的意思就是说，你怎么可以容忍你的太太20年受这样的，你的爸妈还有你这六个姑姑的这种欺压？就是说你这个男人完全不见他的踪影啊，他完全没有在这个事情，不然才何必要靠小孩来这边投诉呢？所以我觉得男人还是一个关键。你今天怎么可以你生病赖给你娶的老婆？这你的爸妈无知，你也跟着这样无知吗？你也不敢出来力争吗？所以我后来想了一个原因，六个姑姑，以一般台湾家庭来讲，如果是六个姐妹，这个大概是最小的。通常会生六个女生生一个男生，但不会生六个男生再生一个女生。所以像这种不会阿囝，我们现在都不要说独子不好，因为现在大家都独子。但是不会阿囝，尤其是这种长期屈临于这种一堆女权之下的男人，真的是不能替你谋什么福利，你要自求多。就是。所以这个。是有一些感触啦。我们在医院工作的时候会听到各式各样的迷信，也有那种说是要在医院里面弄什么，然后叫媳妇来医院磕头，类似的我也有听过。但是我听过有很有趣的那种化解，就是有些媳妇她自己也受很高的教育，但她不是去跟婆婆说你迷信，因为说真的，我有认识一些在神坛里面帮人家猛俗回答事情的人，他们都有一些心理治疗的背景，所以他在跟婆婆谈话的时候就会。